嘿，一进门你就咬，你再咬一下，再咬。你是不是凶过头了啊？你是不是进去？你是不是凶过头了啊？我惯着你了是吧？惯着你了啊！你护玩具也不能这么护的，你这个球球是我买的好吧？啊，你这些都是我买的好吧？嗯。再试一下，你再试一下。你再试一下。你再凶一下，站在门口你这么凶，啊！你再凶，还凶，还嘚瑟，揍死你！你再凶，你出来了你还凶，好，你自己进去的啊，你今天别出来了。好啊！你今天有本事，你不要出来了，你不要出来了啊！